小咪，来点特色。你不怕？你不怕？我们这个狗子重呀，像放了个狗头在那里一样。关起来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上刑场了要去。飞机，你给他拍。嗨，身上用那个9F。说那天你去旅游，然后那个不小心头毛给你撸一块，有可能。那你不垫人？有牙齿。杨超哥。眼睛呢？眼睛圈里呢？是个零食。你贪吃。美丑只在一瞬间，你知道吧？漏缸，空气漏缸，来一个。北京，他是不是在问你？哎，为什么我的剪刀变成塌塌的？试一下好用吧。啊，我就说手感怎么会这样子？这才是家养户的最爱。短圆，不是原始蛋，原始蛋你是吃胖了，他是从小就那样的。这么惨的吗？嘴巴有点疼了。嘟嘟，不剪了。不吭声起来了。剪这种狗就要用鱼骨，你知道吧？它爱动的。如果玉门关外琴声上飘的雪，也出。睫毛怪，看睫毛怪。又抠嘴了。我带小块一点给你啊。等一下，我先剪。啾，真贱呐！我故意打扮的成熟一点，只想配得上你。能不能再见面？我在佛前苦苦求了七千年，帮我再踏破这条奈何。你贪吃啊？那个主人给他买点零食，装进包包里面了啊！装进包包。他每次进包很困难我。